送你一朵小红花。对不起，就记得这一句。我看一下吧，还是。送你一朵小红花，开在你昨天新长的枝桠，奖励你有勇气主动来和我说话。5月23号被媒体称为电影主题曲专业户的周深，以一身黑色西装造型亮相第18届第19届中国电影华表奖的红毯。周深时隔七年再度受邀出席华表奖，在红毯上清唱《想你的365天》，表达了自己激动的心情和对华表奖的心声。周深不愧是实力派男歌星，现在有几位歌星敢随随便便的就清唱啊？我们的深深一拿起话筒，随口一唱就是天籁。在华表奖颁奖典礼上，周深与容祖儿还进行了梦幻联动，他们联手为大家带来了《明天的世界更美好》这首歌曲。他们两个对《明天的世界更美好》这首歌的诠释收获了无数观众的称赞。周深的声音清澈明亮，容祖儿的声音干净柔美，他们两个搭配在一起碰撞出了奇妙的化学反应，特别的好听。经常关注电影颁奖典礼，应该会发现《明天的世界更美好》这首歌出现的频率真的很高。好的歌手与好的歌曲是相互成就的关系，《明天的世界更美好》这首歌之所以在电影领域有着巨大的影响力，与周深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这首歌曲是常石磊打造的，之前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他说觉得周深与这首歌曲很契合，他还说周深把歌曲的精髓给唱了出来，他对周深的表现很满意。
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一次华表奖颁奖典礼的采访以及红毯环节，周深给我们留下的深刻印象。在结束彩排之后，周深与主持人进行了简短的沟通，主持人询问周深是否紧张，周深进行了高情商的回答。他说，每一个歌手上台前肯定都感到非常紧张，因为舞台对于歌手来说是很重要的地方。我觉得周深其实有些谦虚的成分，毕竟他是见过大场面的人，在颁奖典礼演唱歌曲应该不会和他的心情产生太大的波动。对于和容祖儿合作这首歌曲，周深还是蛮期待的，毕竟他们之前只是共同参加过节目，还没有联手打造过正式的舞台。华表奖颁奖典礼的红毯环节有签名的这个流程，如果大家仔细观察的话，会发现周深在拿起与放下签名笔的时候，分别向对应的工作人员鞠躬。说实话，这个细节还是蛮触动我的，周深真的很尊重工作人员，我觉得他的教养是刻在骨子里面的。周深不会刻意强调这件事情，但是他一直在用自己的行为潜移默化地影响更多的人。谦逊和温和这个词语一直是周深的代名词，我相信哪怕没有摄像机，周深也会做出同样的行为。在巨大的伤痛